去年刚再版过，马上又跟着金宝凡和 NTE 一起换了个包装，又再版了一次。看来戴哥还是知道自己的高战蟹做得很好的。曾几何时啊，这个东西也是海景房天价，如今2次再版，价格也是现了原形，维持在360左右。毕竟是好东西嘛，价格不会跌得太离谱。但如果你还想要更便宜，那就不得不打开胶老必备的拼多多了。新的一年，各大平台的魔丸专场也是打得火热，拼多多直接甩出一手王炸，直接1块钱秒杀。本期分享 Robo 的魂高战蟹就是这么拿下的，只要1块钱掏上这么一套，还要什么自行车啊？有羊毛肯定要一起薅。我额外找官方申请到了3000个粉丝优先名额，放在视频下方链接了，点击视频下方链接或者评论区置顶链接就行。除此之外，从我专属链接里点进去，还能领取专享的大额优惠券，全场通用，想买什么魔丸都可以，还不快去拼手速？那么回到评测啊，赶紧还是来先开箱看一下。以当前360的价格来说呢，这个配件量简直就是上古的良心。这个背后附属的胶贴，一股年代气息扑面而来。这里主要是为了做编号的替换，给了1、2、3号机的贴纸，那这里也就不展示了。直接来看到本体啊，那我先来暴论一下，我认为高战蟹是疾风水产里面最帅的，没有之一。作为统合整备计划的产物，1年战争中后期的疾风机体都加装了几乎相同的操作界面和驾驶舱。高战蟹当然也不例外，但这家伙实际投入使用已经是1年战争的末期了。疾风已经被踢上了宇宙，真正能拿得出手的战斗，也就是独眼巨人小队这次的奇袭了。高战蟹的官方名称为 High Gog， 这里的 Gog 也就是当年那个空手界元祖流星锤的爱尔兰战蟹。这时候就有小伙伴要问了，这父子俩长得一点都不像啊。确实，高战蟹只是继承了战蟹的设计思路，但整个设计是全新的，是疾风技术人员基于魔蟹的设计，追求极致高性能和低成本的迭代。至于说这个造型，戴哥的还原度能给几分？我完全能给4.9分。各位也可以弹幕发表下你的意见。不仅仅是高还原啊，戴哥的这个素体更是藏着各种意想不到的惊喜，简直堪称R魂 Anime 的巅峰。我们掰开揉碎了来讲。首先，最显而易见的，头部和其他水产一样为完全固定式设计，动力管线内藏且与身体是一体化的弧线，能显著的减小水中的阻力，增加水中抗压性。而眼部的摄像机是光学红外的复合式，眼部是一个单轨道的设计，但实际玩具这里给的是一个球冠，所以可以摆出上下左右的转动。唯一的问题就是左右的转幅不是很大。另外，眼部还集成了探照灯，深海下的可视度低，探测器配合探照灯才是光学探测的王道。另外，这个巨大的头盖骨里实际还藏着声呐，以及声呐旁边的冷却系统和液压驱动。当然，这些细节都是看不到的，这里只能看到这个非常精细的疾风遗印，以及头顶的这2个涂装精细的阀门。另外还有一点没有提到啊，那就是本机的装甲并非扎古的高张力钢，而是钛陶复合材料，防御力飞跃，再配合上一体化的大脑袋和弧线设计，连吉姆的机枪打上去都会跳弹，但是眼部是没有保护的，那怎么办呢？把眼睛闭上不就 OK 了？在水中关上的话，还能进一步对抗水压，减小阻力。而这几个方形的红色涂装其实是头部这一堆精密零件的散热口，但最有意思的其实是这4个灰色的孔，在设定里这是鱼雷的发射口，只不过动画里没有在水下打，所以没有使用过。紧连着头部的腰部啊，各位一定猜不到，戴哥竟然在这里挖了一个大碗口的球冠，能做到这样30度以上的弯腰和20多度的后仰，对于这个造型来说堪称是离谱了，并且左右也有20度以上的侧摆幅度，这可动造型设计非常优秀。同时腰的下段紧密连接着胯部，能够轻松做到完美的360度黄金回旋。设定中高战蟹的驾驶舱就在腹部的这个凸起，不过可动原因挺胸会有穿帮裂缝，而驾驶舱两侧的这个圆口是进防用的火神炮，但动画中也没有见到使用过，看来还是掌心炮好用啊。胯部这里的2个圆形造型是热核引擎的预燃式，裆部侧面若隐若现的百叶窗结构，配合上这个红色的方框，其实是净排水的冷却循环系统。而屁股后方的这2个圆孔是2门辅助推进器，水中可以辅助做静默航行，路上也能使用，动画中也有明确的功能展现。疾风水产的胯部为了减小水下阻力都舍弃了裙甲，但可以看到大腿根部还是有严密的装甲包覆的。至于这个腿部的滑槽机构，设定中并没有。玩具这里是为了还原水中形态的变形，这里稍后再聊。刚刚看了辅推啊，接下来看看主推，2门超大的红色喷口，不过这俩喷口并非水下使用，而是陆地上使用的。虽然高战蟹的推力能达到86000千克，但2个推进器是半埋入设计，而且和头部精密零件离得太近，完全没有散热的空间，所以只能做30秒的陆地短距跳跃。不过独眼巨人小队玩出了花样，直接水面跃出就点火快速推进，近岸奇袭反而有奇效。当然这个喷口理论上角度是固定的，但戴哥这里还是给了你一定的可动幅度，多少也算是个矢量喷口了。那既然背后的是陆上用，那么水中用的主推进器在哪儿呢？当然就是这个脚掌了。脚掌本身就是个喷射推进器，而四周的脚板原本就是水中的扰流板。推进器的上段是有一个隐藏的入水口的，经过压缩后从下方喷出，而来到陆地上，扰流板和推进器就变成了爪子。而且实际上扰流板并没有办法提供什么支撑力，可以看到动画中的这一跺脚这个爪子抖动的特写。
所以实际上高战蟹在地面站立性并不好，但万代并没有管那么多啊，不仅在脚踝处给了一个左右20度的侧摆结构，更是给了一段拉伸的关节。这个拉伸关节使得高战蟹的接地能力大幅提升，向内能达到接近60度，配合上扰流板的爪子，实际有很多的接地可能性，向外也能达到20度以上。另外爪子由于是球关啊，当然也能做360度旋转。回到设定就能发现，高战蟹设计之初就没有考虑过腿部，基本要求就是走路和站立，快速路上移动主要依靠喷射后的跳跃和滑行，因此高战蟹的腿部被大幅的缩短了。而这样的造型和不够充裕的空间，注定了高战蟹是没有办法跑起来的。按道理来说，这样的玩具腿部可动肯定很差，但戴哥偏不。首先在根部就给了正常的前后转动关节，正常90度抬腿没有问题，同时外侧还有一段大球关的连接，可以做到旋转以及30度的侧摆空间。而这个球关与大腿的连接处还给了一个弯折的关节，所以整个腿才能向内，也具有一定的摆幅，同时侧平台又能达到75度左右，同时这个转轴关节下方也是直桩连接，所以高战蟹的大腿根部平转并不依靠球关，而是能做到前后90度的转幅，但关节却又做得很隐蔽。更牛的是这个小腿后方的弹簧盖板啊，咱就是说这腿都短成这样了，但戴哥依然没有放弃提高可动性，通过后盖板的收缩，屈膝能达到100度以上，并且膝盖填充饱满漂亮。当然像这样的关节结构是非常影响水中阻力的，所以水中模式下这个本来就短的大腿会把膝关节的部分通过伸缩结构给收起来，使腿部进一步缩短30%且固定死整条腿。那这种结构就太复杂了，戴哥这里就只能用替换件了。这里的大腿、小腿两段都得先拔下来拆开，而替换上的大腿也是左右分开的，有标识刻在连接灰色零件的部位。不过我这个替换后再装上小腿，阻尼感不是很好啊，把玩的时候很容易滑脱，感觉是连接处做大了顶出来的。另外，为了进一步提升水中的推力，高战蟹还配备了一个水中用的喷射式背包，可以挂载在机体的喷口处来代替水中无法用的喷口发挥作用。背包直接插到背后的孔洞就行了。另外，背包上的这根小天线也被还原了出来，但是因为又细又小啊，戴哥还准备了一个替换件，但是这就非常金贵了，好多人的这个小零件啊，也是玩着玩着就消失了，补件又超级的贵。不过装上水中背包还不算是高战蟹的水中形态完全体，可以看到还缺了一个部分啊，那就是高战蟹最有特色的部分——手臂。聊到手臂，首先就得从2个硕大的肩胛开始聊起。首先是肩胛上的红色喷口，其实是姿态治愈用的。另外，肩胛上的2条横杠其实是流体感应器。肩胛的造型也是弧线型的，配合上钛陶复合材料，基本上就是作为肩部的盾牌来使用。有趣的是啊，重要的手部也采取了相同的结构。当像这样叠起来以后，其实高战蟹的上半身就将拥有极强的防御力。不过肩胛外层的钛陶复合甲下还藏了蜂窝状的内衬层，能对格斗的冲击吸能，而内层则包裹着各路管线。玩具这里的还原真的是太细了，毕竟这个东西啊，即便在动画里也只展现了一瞬间啊。另外，肩部的可动也是非常优秀的。首先，这个肩胛就是独立的环形关节，可以自由的做旋转，而连接处则更是给了一个双段的转轴关节，所以肩胛可以上下的翻折，在水中时也能包裹住手臂。接着就是当年戴哥的神仙关节设计了，这个前伸关节坐在了大臂的前端，可以直接向前翻90度。同时这个末端又安排了一段转轴的关节啊，单凭这段关节就能支撑起大臂的180度平台，这可动设计远超同系列的其他几台。同时因为肩胛的独立可动，大臂也能完美的360度黄金回旋。镜头拉到大臂的连接处啊，会发现这里还有一个转轴的关节，这里才是正儿八经的大臂平台关节，能抬90度。而上段的这里自然也是安排了360度的平转的。而真正的手臂则是3个2段折叠关节，并且下方还有动力管线细节，非常的漂亮。这样的手臂就和蛇鞭一样，采用了强度极高的设计。玩具这里的单段关节尾端可以直接弯90度，而头段也能做30度的弯折，可以预见灵活性会有多好，并且每一段都可以进行独立的平转。像这样的关节啊，这样反向的弯折能画个半圆，而全部正向弯折的话，甚至能直接拧成麻花。这里就只是简单的展示一下吧。另外，这个上臂和战蟹一样啊，也是能收缩的，收缩后才能最大程度的减少水中航行的阻力。但那样的结构和腿部一样过于复杂了，这里就只能通过插拔替换的方式来还原了，直接把上臂柔软质的部分给卸掉。只不过独眼巨人小队使用的时候，还在手臂挂载了重装的导弹，并在外层用壳体把手臂和导弹都包裹起来了。当然，这个结构戴哥也给还原了。搭载的方式也很简单啊，把尾端的环部分拆下来，单独套在手上，有对应的插槽可以固定住。接着并拢爪子把壳体套上就 OK 了，最后再把这个手臂直接插回到肩部就 OK 了。那这个造型就是高战蟹的水中形态了，这样拍还挺有压迫感的。玩具里还贴心的安排了水流喷射的特效键，非常大的一坨啊，根据设定可以插在脚底，也可以插在背包上，就重量不太友好啊。不过对于现在的我来说，还是 P 图来的会更帅一点。
那最后终于是来到了高战蟹最关键的武装，也就是这对爪子了。首先，爪子末端集成了90度弯折关节以及360度可旋转的直桩，爪子一共有5根，强度极高，是高战蟹唯一的近战武装。抓力为18吨，4开吉姆的装甲不成问题。玩具这里给了2段的关节啊，一段转轴加一段球冠的根部，可动范围不错，就是把玩有一点松。不过设定中的爪子是一个3段的可动，爪尖还有一段。这样直接做成关节会很松，所以这里只能用替换件来实现了。配件里给了5根这样的张开爪，配合上这个小连接件啊，如果买了含带吉姆，就能像这样插到吉姆的头部，还原单手抓起吉姆的名场面了。另外，掌心还集成了最关键的远程武器米加粒子炮，是吉翁后期好不容易跟上的光束武器小型化技术。虽然高战蟹的出力远高于同样拥有腹部光束炮的战蟹，但两者有本质的区别。战线是动力炉直连功能，但高战蟹这里是 E-cap。不过光束的收束率倒是有明显的改善，能一枪击穿吉姆的装甲。最后还有一个突袭的大杀器，那就是之前提到的选装的手部导弹。戴哥这里不只要还原导弹啊，甚至连发射的造型也给你一并还原了。当年的良心真是恐怖如斯啊！首先把这个烟雾特效给掰开，然后把插桩插到手臂下端的孔洞里固定住，接着还原烟雾的特效，然后把之前弹壳的前半部分拿出来掰开。刚刚的烟雾特效上是有插槽的，把这3片都给插进去，然后就能把这个发射的特效也给装上去了，然后就能把真正的弹头装到特效的前端。这里可以明显看出导弹是从掌心射出的，设定中一开始就是这么抓着导弹头的，也就是说掌心不仅能发射光束，也能成为导弹发射的基座。这爪子不仅能防，能近战，能实弹，还能光束，不得不说设计师真牛。OK， 那终于也是把这款高战蟹的所有东西都讲了一遍了。由于机设的特殊啊，于是可动造型设定都得揉在一起讲，这文案写的也真的是有点累人。这台R2魂的高战蟹根本不需要评价，毫无疑问的好东西。但如果你也喜欢我的视频讲解，请记得点赞投币1键3连，长视频制作不易啊，再次感谢大家了。好的，那么本期视频也就到这里了，大家下期再见。